每个人都有一张精密的星盘，之所以十二星座绝不只是十二星座。我是星星教授安格斯，十月我们又见面了。最大的星象莫过于十月十一号木星进入了天蝎。那我们知道呢，天蝎呢一向掌管着人的心理与心灵哦，那么又离开了冥王星与天王星的干扰，间接得到在十二宫玄秘宫海王星的相助。海王星则掌管了文化与精神生活，这告诉我们什么事情呢？就是十月的时候呢，人因为专注而可以得到梦想实现的可能，所以务必要专心哦。那么开启了遇水则发的这个月份呢，巨蟹座、天蝎座跟双鱼座通常很能扮演我们生活中的贵人，所以好好注意你身边的这三类朋友啊。那么而开创星座牡羊、巨蟹、天平、摩羯啊的合伙运也非常的旺，把握住这个机会，十月你就能过得很好。白羊座的朋友，九月份有一副不好的身体啊，而这些病痛在十月份都会离开你。十月份呢，精神气足的情况之下，首先在职场上你可以得到100%的战力发挥。那么职场桃花运很旺的情况呢，如果白羊座的你本身是处于孤独单身状态的啊，记得从同事呢以及客户上，你都可以有机会找到爱情的苗头。此外，要多利用一些自己对于这个客户啦、异性啦等等的魅力啊，那么你可以有更好的业绩，可以赚来更多的钱。那要提醒白羊座的朋友一件事情，就是合伙运稍微有点偏差，所以你有在副业面有投资的话，要特别注意合伙人之间的关系以及信任度是不是生变呢？好，那还有很好的旅游运，如果你有假日还有空闲的那么一两天，记得多出去走一走，回来的时候呢，你可以有更好的运气。金牛座的朋友呢，稍微有一点低潮人际的状况出现啊，那么不悦的团队工作气氛呢，常常很可能是你造成的。所以我们要提醒金牛座的朋友，在十月份不要保持一副紧绷的情绪，然后在要求自己的时候也以高标要求四周的人，这样造成之中的摩擦啊，以至于你的工作可能会不如想象中顺心。那么讲到感情呢，会是你很好的寄托啊。金牛座感情运称不上好，但是非常的温暖，可以持平的走势啊。所以呢，一切也就是默默慢慢的进行。如果你是一个单身的金牛座呢，你的对象也许还跟你停留在好朋友的阶段，但这一切都是往正向的发展。那么要提醒金牛座，你有很好的考运，所以是不是要到在职进修的一刻呢？你可以做个决定。那么在年底的时候，你可以见到学习为你带来的工作效益。双子座的朋友在十月份啊，稍微有点缺乏耐性，而耐性这两个关键字也就成为你的成败之所在啊。那讲到双子座呢，面对感情的时候特别容易出现这样的状况，你很容易对于自己的对象好稍微有点不耐烦的现象，而让对象盖瓜承受你本来不应该承受的情绪啊，以至于他反馈给你的时候，你心情也不是很好。所以我们知道双子座的感情运基本上是摩擦甚多的。讲到工作上呢，双子在工作上反而是蛮能平心静气的，但在工作上却苦无法破茧而出啊，很缺乏机会。那么这跟上头有压制你，或是同事之间的竞争关系而让你施展不开有绝对的关系。双子面临到一个其实可以换工作的机会，所以记得用十月份的时间可以找一找其他的工作讯息，也许在年底或来年初的时候，它会是一个成败的关键。巨蟹座的朋友呢，开拓运势如破竹，是十二星座之最啊。所以如果你有本身是一个提案工作者或是一个 SOHO 族的话，那么巨蟹座你可以经营出非常多的财源。在客户运很好的情况之下，重点是这些钱都是在这个月可以明显得到回收的。巨蟹座的朋友也要学习一些投资知识啊，然后不要利用自己的灵感去做判断，不要用自己的喜好灵感啊，那要多相信交给一些专业经理人处理你的钱财，那么钱呢会更倍增啊。巨蟹座呢，感情的运势其实也相当的好，所以如何分配给你的爱情以及工作，让它之间得到一个平衡，这是巨蟹座反而首要课题。但总之两者皆好的情况，巨蟹一定可以过到一个十月份非常开心的一个时间。狮子座的朋友，感情业障重啊，来者不善，现在跟你接近的一些感情关系啊，在之后可能会化为泡影哦，所以建议狮子座朋友不要花太多时间给感情。那讲到工作上要注意的一件事，就是呢，工作上的很多小机会很容易失之交臂啊，也就是有一些机会因为你的分心涣散，以至于没有注意，没有抓住它，那这是非常可惜的事。同样在投资的部分也有这样的问题，所以狮子要发挥自己敏锐的神经，在十月的时候来赚一波。处女座的朋友，十月份有花费过多的迹象哦，是不是因为呢去买东西可以替你的心情做一些平衡，好替你换来好心情。那我们提醒处女座呢，其实少花一点就是多存一点钱哦。那这也显示了其实十月份的处女座是有一些工作上的瓶颈的，与同事的关系算是和睦的，但是在做事的时候却常常觉得我好像无法找到一个出口，无法更上一层楼，都见不到结果。处女座不要急，
现在眼前的事情，一切都是从正向发展，即便你不知道它接下来结果是好是坏，但处女座都先不要忧心，原则上都可以得到解决的。那么此外告诉处女座的朋友，是一个告白进取的好时间，所以如果你有爱情上的准备，其实应该要更积极一点，勇敢一点啊，那么这一切都可以得到很大的成功啊。而处女座另外在提醒你的一件事情就是呢，我们既然讲到健康不好，处女要特别注意一些循环系统哦，你容易看起来浮肿哦，容易有血液这个流通不顺的问题咯，好好调整自己的心情，就是为自己培养健康的本钱。天秤座的朋友，风水两颗星合相的开场，这也提醒了基本上呢，合伙运副业运是非常的旺的。但天秤座一定要记得一件事，就是在本月份啊，尽量拿掉自己的主观，做决定的时候听从四周团队朋友们的建议啊，其实你会更顺利一些。那么要提醒天秤座，感情是很白费心机的一个月，十月份呢既没有桃花，就算偶尔你以为是而做出了主动的追求，通常也不会得到好结果。所以天秤座是不是因此我就放弃感情？倒也不是，要提醒天秤座对感情的要求不要太急啊，让自己维持在工作的情绪上，其实你就可以因为工作的成功而有增加更多职场的吸引力。对天蝎座来说，最喜悦的大事莫过于木星进来了，它带来了好运气，所以好运过人的情况之下，造成十月份呢天蝎一切顺利，所以有点趾高气扬的情况出现。那么在对人对事上面呢，都有点漫不经心，而且有点这种刚刚讲到有点骄傲的态度，所以让同事以及主管对你都或多或少会有一点微词啊，这样会影响到你的做事。那么在讲到呢判断投资呢，一定要交给专业的经纪人去打理，不要一昧的相信自己的，凭着自己的自信自己的感觉做投资，这样会得不偿失哦。好好把握自己的运气，一切都可以非常好。射手座的朋友，首先要提醒你，十月份呢急躁容易误事哦。那为什么会急躁呢？因为射手座在十月份有出现多了非常多的机会，是可以让你的工作更上一层楼的，因此造成你操之过急的情况。那要学习自己的低调漫步啊，展望未来，所以一切慢慢走呢，在明年你会见到一个非常好的回收啊。那讲到感情的部分呢，射手一定要记得一件事，因为在工作压力大的情况之下，感情的部分你就有很多的心事想要倾诉，感情要避免主观，少说多聆听。现在如果你已经有对象产生呢，记得把自己练习当一个垃圾桶，而不要当一个说话机啊，这样的话射手座的感情运势也可以非常顺利。摩羯座的朋友，职场的部分你还是会觉得死气沉沉的，工作似乎都没有生机的感觉。不过不要担心，因为摩羯座在十月份的财运是相当好的，无论是正财与偏财，你都该好好把握。在偏财的部分，当然要博运气喽。而在工作的部分，你只要好好做，对于一些业务行销者来说，要见到金钱的回收啊，其实是非常可能见到的事，甚至会比你想象中的来得多。但是讲到恋爱运的部分呢，也是来自于职场，职场桃花运非常旺的情况之下，交际运筹可以帮你找到恋爱对象哦。水瓶座的朋友，十月份呢，工作上也许你有不错的发展，但其实这一切都很可能会成为泡影啊。他告诉水瓶座的是，现在呢，其实机会不在手中，而在未来，在工作部分要展望未来，甚至呢，你还有换跑道的可能啊。那么讲到水瓶座的感情呢，相形之下其实蛮好的。那眼前如果对象呢，这一段一定要好好的经营，因为他可能会成为你未来事业以及赚钱上的助力啊。水瓶座呢，在十月份有相当好的长辈运气，所以有一些时间呢，多于一些长官或自家的长辈啊，或是过去的老前辈相处，他们可以给你带来一些实质的意见之外，或许能得给你一些你想要的帮助。十月份呢，是双鱼座一个魅力爆棚的月份，双鱼座会花非常多的时间在公关交际上啊，拿掉一切的主观，所有的朋友都可以是化为钱财的来源。那么双鱼座要注意的一件事情，就是在工作上有很多无谓粗心的小伤，像是被纸划伤啦，被桌子撞伤啦，或是因为赶时间呢而一些粗心小伤啊，这是双鱼座可能要避免的。双鱼座另外有非常好的老朋友运，所以有一些老同事、老朋友、老同学啊，那他们找你的时候，请你要花时间去经营一下，因为你可以获得很多的投资以及职场的资讯，他们会为你带来更多的财源。至于感情的部分，其实发展得非常好，即使你不用心在上面，它也可以有正向的发展。